位挑战者是谁，请看大屏幕。释小松，大家好，我叫释小松，今年六岁，来自松原少林寺，是最小的武松。我到少林寺三年了，每天我4点起床，开始做早课念经，然后我们要练武术。爸爸妈妈很少来看我，我不知道他们什么时候来看我，但是我很想他们。掌声有请，还没出场就这么高人气，小师傅跟大家打个招呼吧。大家好，我叫释小松，今年6岁，来自嵩山少林寺。你师傅是谁啊？释永信。释永信，是，来把你师父的身份说出来震一下他们。释永信是做什么的？就是少林寺方丈。大师，您作为方丈的弟子，是不是会很多的武功？是。是，你会铁头功吗？会。铁头功要怎么练呢？硬头练。大师说出了一条真理，铁头功不拿头怎么练？那你教教我怎么练铁头功。练就在这儿练。嗯，你练一个我看看。真练呢，说来就来。我问问少林寺好多事儿，你们少林寺有藏经阁吗？有。有72绝技吗？有。能看到那个武学秘籍在哪儿吗？我也不知道。师父，我们特想看您表演，但是表演之前麻烦您向后转看一眼。这个选择台是选择惩罚方式的，来，3、2、1，请选择。这啥呀？可以吗？我啊，可以。可以，好嘞，我们掌声送释小松上舞台，加油。接下来属于释小松的100秒表演时间开始。就地立誓。
时间，恭喜小松，你通过了大众评审了，恭喜你。我们要听一下，来，小松，我们一块儿听听看这个明星评审团老师们。小松，你真的只有六岁吗？刚刚我跟那个金老师，我们俩都在有一点疑惑，真的只是六岁？嗯。所以这三年你一直在少林寺，每一天早晨都是4点钟起床。是。每一天都要晨练。对。无论刮风下雨、下雪，都练。是谁送你去少林寺学习武功的？我爸爸，那时候我是生病。然后医生说多叫我做运动，然后我爸爸就给我送到少林寺了。我想问一下，你爸爸对你严厉吗？严厉。严厉到什么程度？如果你今天说爸爸我想休息一下，我今天可不可以不练了，他会怎么做？不同意。他不同意你休息。对。那你会不会觉得有一点埋怨爸爸，就是觉得爸爸怎么不心疼我？一点都没有。如果你进入第二轮，爸爸会表扬你，你会开心吗？那看他自己。应该说看他的表演，我的心情很复杂。对，因为现在更多六岁的孩子，他们现在每天早上还在为7点钟起床赶8点钟上课而痛苦，他4点钟就要起来强身健体了。董浩叔叔来。非常不错，而且长得也不错，还挺有形象。现在释小龙据说在这个影视界发展得很好，已经做独立制片人了，自导自演了。那你要努力，但是怎么样使自己成功呢？还要好好学习，做一个有文化有修养的好和尚，好不好？好。好，来，那三位老师，我觉得他可以过了。好，来，我们问一下周群老师。通过。金飞老师。Yes。我们再次恭喜释小松进入第二轮。好，接下来下一位参赛者要出场的是谁呢？请看大屏幕，有请薛生富、薛礼晨。我叫薛生富，今年41岁，来自河北省邯郸市永年县后六村村人，这是我父亲。我叫薛礼晨，71岁，农民。你看我这个聚会啊，就是说从祖上传来的。到我这是8代传人，因为这个要追寻到年代就到这个清朝，也就是说我的第5代是这个祖师爷，他曾经在清朝啊2次进京给这个帝王进行表演，就受到这个赞扬，又赐给他3家包袱。因为我这个最后给这个这是原生态，没有经过包装，想要拿到这个古老的这个景物再展现给。欢迎两位，欢迎来。这一看就特别不一样，练家子的感觉，是不是？大爷，您怎么就剩一颗牙了？一个牙掉了都。大爷特别欢乐，您是从哪儿来的呀？我是永年的，邯郸。邯郸哦，对，您一直抱在怀里的这是什么呀？给我们看一眼。哦，我知道了，这个就是刚才我们看到的，就是祖辈传下来的。对，这边有5代师祖薛宇鹏，这边有6代传人薛万简。对，这是我祖父，这是我曾祖父。哦，就所以是家传技艺。对，家传。那会不会有什么传男不传女啊这种规矩？哎，也没这说法。大爷。有女孩练这个绝技吗？没有。您为什么不教女孩啊？教整个人受苦，受苦都女孩都不爱练。受苦，女孩不愿来。受苦。哦，所以就是这个绝技到底是个什么样的，这得演了才知道。演之前得麻烦您选一下惩�罚的方式。大爷，我喊3、2、1，您拍啊，来3、2、1。我们来看一下顶技传人啊。陷阱，我们掌声欢迎薛生富、薛礼晨父子为我们带来顶技绝活的展示。好，接下来属于你们的100秒表演时间开始。
的老爷子没听清楚，咱们再看一会儿。哎呦，我特想说我刚才这算不算占便宜啊，欺负老人家听力不太好，生让人表演完了。没有没有，人家老人家是故意的，想把这绝活一直展示完，假装没听见你说话呢。也是哈，老江湖，恭喜大爷您通过了，咱不看晚了啊，来咱们听听看能不能进第二轮，要听我们明星评审团的意见。我非常喜欢这种风格的记忆，我觉得这才是最古老的、最有传奇色彩、最有历史厚重感的一种记忆。当我们看多了那种非常帅的帅哥变魔术啊，像刘谦这样的，哎，见证神奇，我觉得还不如这个来得更迷人一些。所以我想，为了能够让我一饱眼福，所以我就行个私权，我想看看他们第二轮还有什么绝活，所以我这里 yes 通过。好，好，谢谢啊，一票通过。接下来周群老师，父子俩在这个现场，这种感觉让我们觉得好像回归了中国传统家庭的那种氛围当中。然后你们一家人逢年过节，别人看春晚，你们就一家人在这玩这个，是多好多热闹呀，对不对？所以在我这儿肯定是 yes。两票通过，已经顺利的晋级了。但是我马上听一下冯浩老师的意见。像这种，啊，父亲带着儿子啊，或者祖孙三代，啊，在田头、巷尾、院里都可以玩的，又有我们中国传统的这种民间艺术的东西，值得提倡。给你们 ，yes。好，谢谢。三票通过。那也是一个对粉丝特别好的人，还要挨个握遍。我们再一次的记住这两位，谢谢你们。好，我们一起欢迎下一位挑战者，请看大屏幕。王晶、李真华。我和我的爱人结婚已经20年了，结婚以后特别幸福，几乎是形影不离吧。当我知道他得癌症的时候，我的心情很沉重，不想失去他。在医院里，大夫跟我说过，他的体质非常的虚弱，需要做一些锻炼。想起我们当时认识的时候是在学习交谊舞的时候认识的。所以我决定带他去跳拉丁舞，因为我爱他，我不想失去他。为了他的身体好起来，我们要一直跳下去。我印象特别深的就是刚才那个短片里面，先生看您时候的那个眼神，他看着那种微笑的感觉。现在身体怎么样？现在非常好。非常好的意思，我可以理解说是几乎痊愈了吗？可以说是痊愈了，因为是癌症，说是5年之后算是痊愈。5年算治愈。治愈啊，我现在已经15年了。说是可能通过舞蹈的锻炼起到了一些强健身体的作用，但是我觉得这背后最重要的是爱的力量。对，一开始先生拉您去跳拉丁舞的时候，因为我们都总觉得病人嘛需要静养，你会不会觉得有一点不理解丈夫？没有，我知道我的丈夫这是真的是为我好。我就会随着他。你学跳舞是跟先生学的是吗？还是一开始自己就会？我们刚开始的时候只会跳交谊舞，啊，我当时学交谊舞的时候，基本上是跟我先生学的。你觉得先生在跳舞的时候帅吗？
非常帅。那我们也要问一下先生，看见妻子现在这么美丽，这么健康，看到她在跳舞的时候是什么样的感觉？有一种小鸟依人的感觉吗？有一种小鸟依人，她在依靠你。对，你们也是相互扶持。今天在现场也是要带来爱的拉丁舞的表演，对不对？我们这回带来的是交谊舞，吉特巴，吉特巴，对，这是天津的一种舞蹈。哦，在表演之前还是一样，要先选择一下惩罚方式，谁来选择？我们一起，哇，好有爱哦！我喊三二一，等一下啊，来，三二一，请选择。看一下面对这位恩爱夫妻，他面临的是火焰，有请两位。准备好了吗？好，接下来属于王晶和李振华的100秒表演时间开始。能不能进入第二轮晋级成功？我们要听听明星评审团的意见。董浩老师，这样他们的舞蹈应该叫做爱情之舞、生命之舞，是吧？这种相携相助相爱居然战胜了癌症，这说明我们人类的爱情的伟大和爱情的这种魔力啊，力量力量。我想他们的出现，他们的存在就已经验证了中国的那句古话并不对，谁说夫妻本是同林鸟，大难临头各自飞呢？我们看到他们俩一直执子之手与子偕老，相濡以沫，两个人一起战胜了病魔，而且今天带给我们这么多感动和欢笑，还有坚定的力量，我觉得这一切都已经够了。所以很希望无论今天的结果怎么样，你们都能继续欢笑，把感动带给大家。谢谢你们。一定会的，谢谢老师。谢谢你们今天来到这个现场，让我们所有的100位大众评审，让我们在场所有热情的观众感觉到了你们的那个战胜生活的那个火一般的热情，让我们感受到了你们爱情的那团火热的感情，我觉得足够了。从这舞蹈的专业这方面啊，确实专业水准有点欠缺，但是我这次给你们的分数是，休息一下，以后磨刀不误砍柴工，先弄一下。继续加油，因为专业上还有待提高。No， 我也选择 No， 但是我声明，我非常羡慕你们，非常。谢谢丁老师。好，很遗憾，两位没有办法进入第二轮，但是也听到了很多鼓励的话。想问一下，现在有什么话想说？在这里，也是我们结婚20周年吧。我想，给我爱人一个礼物。那意思是说在现场吗？是的。赶快来表达一下，要送什么礼物给爱人？以后
套婚纱吧。为什么会想到送一套婚纱给您的爱人？一直以来，我们在一起走过了20年的风风雨雨，在我眼里，她是一个可爱生命、热爱生活的女孩。我觉得我有责任用自己一生去牵她的手。快把婚纱送给爱人，送给太太。虽然今天我们那个没有获得好成绩，但是我知道我爱人非常喜欢舞蹈。只要他喜欢舞蹈，我就会坚持着陪着他。我愿意担当绿叶，虽然我现在肚子已经大了，身材已经不那么完美了，可是我会跟他一如既往的舞下去。您还是很帅，我一定要说。而且今天在现场这样好不好？可能我大胆的猜测一下，您在结婚的时候并没有看到太太穿着婚纱的样子，所以我们今天不仅要送婚纱，我们给一个时间给太太，让她换上美丽的婚纱再一次出场，好吗？现在的心情会不会有一点小小的紧张？因为也不知道爱人穿上婚纱是什么样。对，我们结婚的时候条件不是很好，当时没有这个条件，正好现在借这个机会在这个舞台上，我想表达一下对他一种这种歉意。我希望天下有情人终成眷属。很多可能到您的年纪会称呼自己的爱人为老伴儿，但是您到现在都在称呼她女孩儿。因为我们到现在一直没有要孩子，在我家里她是第一大美女，就像当女儿一样养着的。我们美丽的新娘子已经在幕后面等着了，已经看到她穿着婚纱的剪影了。我们用掌声欢迎她出场。喜欢这身婚纱吗？喜欢。刚才在后台换装的时候和在后台等待的时候，是不是有话想跟先生说？这么的，咱们风风雨雨走过了这20年，我真的十分感激您。这么多年来，你一直牵着我的手，对我不离不弃，我也十分感谢您，在我生命中给我带来那么多的浪漫、惊喜和精彩。你让我觉得我是一个幸福的女人，我愿意和你一起慢慢变老。其实今天先生穿的服装也挺适合出现在婚礼的现场的。有什么爱的誓言要对太太说？真华，在我眼里，真的，你一直是非常优美的、高雅的女人。我会珍惜你，爱你一生，永远牵你的手。你愿意跟我一起走下去吗？走过若干个20年。也许今天在现场没有通过我们才艺的环节，也许你们有很多的心愿想要完成，比如说重新补办一个婚礼，但是我想此时此刻全国所有的观众都在见证这一刻，我们希望这一刻可以长久，也希望你们的爱情，希望你们的幸福可以长长久久。再一次祝福你们。谢谢。接下来呢，我们要欢迎另外